笑，大仙不闹。摸不来。您的余额已不足，请及时充值。我记得我这个号有钱的呀，怎么又没钱了呀？那这又让我想起一首歌了呀，有一首少年挺火的嘛。我想了一想，我也是少年呢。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等一下，我先充个钱。充值成功。好，6666666，妹鱼，好看吗？亮了。就我这个大铲放的这个位置，就知道我是个高手了呀。高！完了，我都顶进去了。我怕是个傻子吧？我怎么在那个位置出现了？我应该叫闪的，可恶！虎牙搜2688，那个是我徒弟，去看看。哎！哎，这你闪现怎么那么大？因为闪现越大越圆，它越好按，懂吧？哎，这最后一扇，你必须，哎，我必须，我炸了，哎，我这要没了呀，这经济也不是很高，塔还被爆了，我哭了。一手大闪，是不是真大闪？虚伪的大闪，没有灵魂，而我这真正的大闪看起来是不是很过瘾？你看我这个闪现空了吗？直击灵魂的一手真大闪。你想跟我一样拥有真正的大闪吗？那你就需要打开你的操作设置，在自定义面板里面去改成跟我一样的，这样你按这个闪现它就不会空了，好吧？打我好痛啊！哎，我这一技能没打到他呀，我打他死了。没办法，新皮肤体验感觉很好，但问题是我还没有熟悉他的技能样子，搞得我整个人有点乱。又挂机，这个人！哎！真的恶心呐、我为什么要用一闪，我就应该用大闪呢、被这个百里守约给打崩了。这个射手一直在演呢、我好烦，这人干嘛在？GG了。牙688，每晚7点半，咱们不见不散。